有阻力啊。这样，嗯，有吗？嗯。他跟着我，就是要常常进雪里打滚。我刚是两只脚踏，我以为我两个板子都在，原来我右脚有掉。你说最后一下？对，右脚有掉，不然我觉得我完全动不了，因为我觉得我的板子是这样插着，我的脚根本动不了，然后脖子又不能动，然后就躺在那。有没有觉得我躺了好一阵起不来嘛？然后你在那边讲话，然后我就拍一下，你就只剩下两三个小黑点在雪面上，然后你在那边讲，但是你好像是在雪可能是这样。那你人在最下面朝下脚，然后我听不到，蒙着讲。我说你拍呀、啊，你拍呀、啊，我又是大字型的，因为我摔倒。没有没有，你是扁的，我只看到两个黑点点。你在雪线的下面。太深了。对啊，这个线包着雪一整条，像香肠一样。热狗吧。做盖子的，你忘记了出来推老半天那个地方，就是黑基十字路口那个地方。哎、欸，我傻了、哦，你讲的是对的。虽然要推半天，但是接下来他就去黑基了。我们也是要去黑基拉回去啊。不用啊，现在28上去拉一点点就好，推一点点。能推一下。对啊，不然黑鸡有点累哈。嗯，好，那就这样。这还没到27嘞。对啊，现在要去27。是我试着直滑，结果摔的铺地的地方。直滑，你再直滑一次啊！我不要直滑了。为什么不行？直滑的话，那我要那个脚稍微朝前翘起来那个滑法。哦哦哦。才可以直滑，所以我刚也可能是这样插进去的。没有，我刚看你摔，摔下来。我刚看你摔，我就想说，嗯，好，以后如果是我的话，我直滑，并且身体要往后，但是又不能太后面，太后面不就会脚太远就飞出去了吗？这重点是看那个，因为它好像有这个角度在。所以才要稍朝后。我刚觉得我滑的还不错哎、欸，上面、欸、还不错啊，对啊。但是后来就摔倒了。你就乘风破浪两次啊，你的脚翘两下。而且我在那边看那个两倍的啊，我在想说啊，你该不会四个弯就下来了吧？因为你速度还蛮快的。冲啊！我就想说，好，就要来快一点的。对啊。那后面就摔倒了。但是不明原因。没有，因为它还是有它的凹凸啊。你还是要停。你是被凹凸撞到的吗？剩下回不去啊，剩下都要自己撑一下才起得来，但有时候撑不住就会摔倒。哦，就是撑那一下。嗯，对啊，所以。就其实不可怕，但是就是撑不住。嗯，我都有看到我直下吗？我就一直问，有看到我。那不是直下，不过在你在那边摔两下的时候，我看到两个人，一个是 ski 的，一个是雪板的，有一个雪板是直下的。嗯。对，哇塞，他直下，但是身体朝后仰，哦、然后对他来讲就是一直破那个雪浪，嗯，他破雪浪破个四下，下半步，而且他就那种比较速度快型的，他们都走最左边跟最右边，嗯，他们就是用松雪，速度减低很多的那个滑法，嗯，就直下。嗯，这上面有雾气，还要再擦，快到了，然后27再来擦。我的35郎纸巾很多。后面那个在喊什么？滴滴过来，滴滴过来，滴滴过来。往左是怎样？跑就跑很差。
一小。看雪板的一直在打滚。滑就是打滚，哎，这个还可以，跟我们类似的滑法，斜的往旁边，然后也到树后面看不见它了，完全看不见它，它好像已经下来了，但是看不太到它，跟着别人的路线，好，还差，好吧，那另外一个，帮我拿一只跟一个手套。不会用光了吧？哎，没有啊。哎，我有两张。你要讲什么？你刚不是要讲什么？没有。你就好发，然后好发什么又不讲？你是失忆，不知道你要讲什么吗？搞得清楚了，好像还是湿的。外面还是里面还是中间？我现在不知道是我是雾还是……我以为我已经擦很干。嗯，还可以。嗯，好了，即使没滑到黑鸡，黑鸡第一道也滑到了很长第一道。嗯，那第一下真的就是不错。分哦。分哦，厚厚的分哦。我鼻子现在在里面还外面？完全的外面。但是没有红，不管它也没关系。我有在录吗？有啊。对啊，刚刮起来。所以现在去三五郎旁边，嗯，是吗？嗯，三五郎旁边吗？现在应该是直接就下到上之台、嗯、啊？为什么？如果你要滑一切的话，没有啦，没有啦。好、啊嗯，现在不知道几点了，好像大概四点半了。因为。假如我们预定是11:30、12:00吃饭的话，嗯，现在还早得很，嗯，那过去之后要滑就是滑下去再上来，所以我们一过去片背下来之后，
就可以切那个回家路，回家路切去大坪。大坪那条路，现在是大坪干嘛？大坪接着再右转上字台，接着再坐，再坐那个快得要命的缆车，还是快得要命的缆车不要坐，那我们就直接坐双人缆车，坐贡多拉。双人贡多拉？啊？双人贡多拉？那是双人吗？那最多可以载四人吗？还是多少？是小台的啦。对啊，小贡多拉。那小贡多拉坐完的话，就。就又回来，但是那个小孔多拉回来，小孔多拉回来，好烦哦！小孔多拉回来有一个小麻烦，就是要推那个推很远，推哪个推很远？小孔多拉之后不是要下去，又要再坐一个小缆车吗？那我觉得不要去上姿态了。那反正那一段也是乱七八糟，不用特别去滑。哦，好。我们就滑上面的线，随便滑一滑啦。你要去大孔啊，你就去大孔了吧。你不跟我去啊？不大想，那要推好远。去要推，回来也要推。哦，我先走路啊，你没办法去。我就告诉你啊，就仓库找下车以后往右，然后又推推到缆车下面。你现在只要一直滑三五郎旁边了，我不知道你现在想办法。我可以滑离三五郎远一点的啊，三五郎旁边有四五条，我就随便滑，反正到哪里都是那个状态，就是乱雪状态，就随便滑了。我想要再试一次很长之气，我觉得我没有滑好。不用，你要再一次啊？可以吗？起来起来，反正我又不用下，还是算了。是啊，我万一又摔了怎么办？一定会摔吧？你刚刚说摔了两次了。不是啦，我到那个是没有站好，我应该挺着过去。我说下最后下来的时候又摔了怎么办？好吧，算了啦，把其他雪道滑完比较重要。没有，其他雪道乱乱的。昨日思いたよね。いつから？いつから来てるんですか？昨日思いたよね。はい、昨日も。はい。今日帰ります。我鼻子出来的，奇怪呢。
吓死人了，头绪很低，目到吓我一跳。有睡袋吗？没有装在里面。没有装在里面。有时候没有装啊。都是线了，一堆线。怀疑是他雾还是我眼镜雾？雾啊，眼镜一点点雾，加上外面很雾，头其实。你没有三五郎还有东西想吃吧？啊？但是我们今天确实也有这个选项，但是今天可能人很多。哦。我刚好想过，就想说，但是我们要吃饭的时间大概是12点，所以我猜那里人潮满满。啊？其实我有点饿。啊？其实我现在有点饿。如果三五郎给你再吃一次，你想吃什么？那就点个牛排吧。我也是啊，那走吧，我们现在去吃。你是要提早吃吗？对啊，因为我现在肚子有点饿啊。因为早上今天早上是我们平常吃最早的一天，我就跟你说一下。好啊，那去吃牛排好了。对啊，对啊。好啊好啊，我知道11点这样，也许还可以。那就去吃啊，好饿哦，饿啦。到大概11点15分吧，而且因为票到11点，我也比较安心。我票到11点，票到1点了。OK， 票到1点，我也比较安心。那走啊，去吃啊。好啊，好好。对。没滑到没关系，这样就稍稍的去。没滑到的，我力气也用了。而且我摔了一下，应该有一些血。那就滑了两下，也滑第二下才能滑过去。滑去的路啊，就这样，就不用滑第二下，不用第二下，推推就到上面了。雪太多了，很难。
你有没有饿？对啊，应该是有一点饿，我是饿了哎。大牛排应该还有吧？哎呀。地上会写现在几点？10:50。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我不想太前面了。啊，对不起，对不起。一只脚在外面。我一只脚在外面啊。我一坐下来，发现怎么会那么远？是他左右摆荡，刚刚摆荡到我这吗？走路，看他们是穿步行鞋还是？哦，觉得观光客，今天观光客就变多了。那不是就看到我们的联络道人在走路？有啊有啊，那一个带的人，好累哦。你说走这个，像走的，他们穿这个走就是很会很轻松啊，像走路会很轻松啊。他那个装置啊，外面大片的跟里面是分开的，然后啊，他脚后脚跟抬起来的那一瞬间啊，他的鞋他有个跷跷板，然后他的鞋头下面有爪子，所以即使是微上坡的时候啊，他那个爪子那一道一压下去是踩得住的，所以那样子很好走，是哦，对啊。我就觉得，我天哪，雪地走路，我觉得太累了，太累了。你有那个鞋子啊？嗯。鼻子，我的鼻子完全掉出来了。为什么我今天鼻子一直掉出来？因为你的那个，你的下面在很下面啊，你只要脖子一往下拉，就会把它往下拉。还有你的安全帽的带子，其实在下巴前面。我出来了吗？你的安全帽的袋子根本在前面，然后你安全帽的袋子一往后收，对吧？现在就是好的了。所以那一天就是1/5。那一天就算晴了。哦。那一天就算了。赚到了，已经看到了哈，中了，好漂亮哈！谢谢妈妈。带我来上班，看啾啾，你知道怎么念了吧？啾啾，啾啾，溜溜，溜溜，不是，啾，溜、哦。我的老板是去看溜冰，去北海道。对啊，是 Hash 吗？对啊。什么时候？我们之前。去留守多的时候，你干嘛？就把你踢，就抵走啊！因为你好过了，我这样抵着你，你也要说酸吗？不会啊，我完全不用出力啊。杖子杖又要刮坏，但是我感受到一股力量。就杖。哎，树冰区，树冰区，我的要命。上面比较冷哦。
根本不敢试，如果不吃药鼻子会怎么样？已经吃了都、啊、已经都吃了还是流鼻涕，就跟下午差不多。这只真的好大只哦，好大只耶。是这样保暖的、啊，希望人不要太多，就啊，希望人不要太多啊，喝饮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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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喝饮料，啊，就是爱喝那个吧。有啊，这次我也可以多喝点，没关系、啊。再怎样就是在旅馆尿尿，而且有一个小时可以尿。嗯、啊，对啊，不然我不知道厕所在哪。就问他，还有换衣服的地方。你看到了。我没有啊，我就说问他还有换衣服的地方要找换，这换衣服是还好，因为我们都有穿裤子。那个空什么事啊？搞不好那边就可以换，走在屏风后面，我就直接走，完全不等你，从这里开始。哦，好啊。声音，我靠，糟糕，坐到我的脚，坐到我的脚，小腿很痛。这里就是没有装。
有的有装，有的没装哎、欸。装什么？有的有黑色橡胶，有的没有哎、欸。哦，这个两个没有，三个没有。都没有吧？我刚看到有一个有。哦，这个有吗？这个没有。这个啦。这个有。啊，好痛！生气。好冷哦。这里好冷。右侧的装、啊。这里好冷。我们在滑色。みんながベッジ広げるいつもの線効果になってく全部粉吹いて輝いてるベイベー很空耶、欸、等一下的空很冷啊你还说要去滑红黑大空吗这样有什么问题要用走的、啊、下车往右边走走到了车站为止、啊、所以现在我们都对要去吃三五郎很满意吧、啊、可以好我真的饿，我就跟你说，我今天会很早。后来我就本来就在想说，要不要去吃个咖啡那个。我操！等我刚跌下来的时候，从直冲摔倒的，我的右大腿有拉一下，痛一下，回去可能会痛几天。我看拉一下，拉伤。大腿拉。嗯，背后后腿后腿肉。大腿后。嗯，后腿后面的一条拉倒。拉倒。就知道该会拉了，反正就痛一下。应该是他插在雪里了，然后我就飞出去，所以就扯了一下，就痛一下。嗯、哇，好冷啊！可恶，真是的。今天先不换口罩哦，哈，待会啊，先不换哦。好、嗯，可以吗？可以。滑完再换，不然就又湿掉了。看都看不到。看得到什么？上次坐的时候看得到大广红站，现在坐在这里看不到大广红站。哦。往右走就对了。哦，好冷哦，好冷哦。哎、欸，大广红站在那。看不到了。嗯。好冷哦，好冷啊。看到站没看到车。第一天下来，从那边的绿线下來，一回到下来，在这里是好多人哦，啊，好多人，哎叫，这算得很多。吃啊，我饿了、啊。我是说，还是吃三五。对啊，吃。但是我觉得大家不会那么早来吃饭，理论上。好、啊，欠费。撞撞，脖子也痛。
好了，吃饭了耶、yeah 太短了，收不到。这边比较没有下斜的了，没有，风比较小。冷啊，冷啊，冷啊。我看你的镜头，没事。你的好像一滴，一滴、啊、一粉，一个粉，对，好，没了。这也不是湿，是一个粉。粉应该小到看不到。很小。对。哎、欸，你眼睛还好吗？好的很啊。我都没有在管你，今天没戴眼镜戒。我就说影响就在于那个挥手可能看不到这样。好，阿杰你也不要我帮你录啊。对啊，没差了。今天那么雾。刚很糊哦。刚还好。我刚冲努力冲那么快，我大概要看一下你录到什么。我乘风破浪。你看得出来我冲很快吧？我看得出来啊，乘风破浪啊。你为了要求那个速度。对，然后后面太急了就摔倒了。太急。你都摔倒到接近中间，我就在想说那里是有什么。很凹。那里跳得最厉害，顶不过的话就会摔倒。那你觉得眼睛看到前面有什么对你有帮助吗？当然啊。对啊，我是说，我虽然很急，但是我也是有在看路，看了决定。因为在我眼睛看来，我觉得到处都很平。刚刚在上面的时候，所以我可以冲很快，但是后来到下面就渐渐看到洞了。然后就要想一下，你有身体有预先准备要顶那个洞吗？也还好、欸，没有，就是觉得脚就撑过去，你撑过去，你撑过去。哦。对啊，我是觉得从下面录影的那个角度来看，就会觉得那个人好像快倒了，快倒了。但是实际上我们还处于可以，其实都是在迎接下一波的状态。对啊，但是我的滑法，毕竟就只是为了下而下，就还没有学啊。我要跟Sherry学。他那时候每天都只练那个，然后脚就废了。Sherry应该也是蛮严格的老师。对啊，他会要你用正确的方法。好，没关系。不止用偷鸡摸狗的方法。我就偷鸡摸狗啊。好希望他来哦，我去星野找他玩。你赶快把星野订一订。看他们那里可不可以订到一个月的这样。那星野住一个月哦？你是说住他们那个破破的那个吗？那我那边这样子虽然便宜，但是吃饭然后还蛮大型的。没有啊，就是要出去买菜啊。哦，自己就是对啊。那接下来就只有一个，就是如果 WiFi 够好的话，你就可以上班了。不失为一个好选。那这学费要怎么算啊？我们没有办法付那么多天的学费。没有，我只是说之后假定要机票机的话，我觉得星野可以。星野机票。
就不如坐在这。哦，不要坐在这，我就跟着坐在这。对不对？好啊。每天都要让你的鞋码看不见，啊哈，好冷啊！拿掉那个，啊，好冷，我手套掉，拿掉。我要带差好多款。啊，你是怕很多人是不是？对啊。啊。然后一看没有牛排。我要分啊！我不分。是哦，那你就一点。我菜再出来分。哦，好。那我先分，因为反正他气不够，你就去点菜。要饮料吧哦。哈。哎。这样够啊。